有杀气，原来又是你们两个黑袍坏人！正好，今天杀了你们，给大猪妖报仇！报仇？你还是乖乖的跟我们走吧。看来他们这次不是要抢劫，是要抢你。抢我？ 就凭他，捆仙锁，就是个狗绳子。啊、那捆仙锁是仙门制，水火不侵，刀剑不断。一旦被捆上，灵力受制，根本没法挣脱。我绝对不会让你们带走天河的。自不量力，丽莎，你快走，不要管我。 天和，我若是让他们把你带走，我和我的家人也活不了了。再去 你为了我，连命都可以不要，可我却……有人帮我这里是幻境，此人可操纵幻境，说不定能随心所愿。我们试试。好，高人，再给我们派两个帮手来啊！ 万金傀儡，强行破阵。嗯、梦影雾花，尽是虚空。因心想杂乱，方俗诸诸尘，不如万般皆散。谁在说话、啊、呀、啊？小心！ 你们若是不想再进这阵中，还是离开吧。我等好怂颇多，不宜恋战。走。师傅、啊，没事吧？ 仙女吗？这里确实很危险，咱们赶紧走。好，云公子，请留步。我的千华灵幻阵，只要有人侵入，就会自动打开，让你们受惊了。多谢。啊。